还给了六个饼，但是刚才捞出来的时候有一个饼已经光荣牺牲了。咋牺牲的呀？你这泡在油汤里淹死了。在家看电影也是爱，太阳带你吃外卖，对吧？继续烤鸭系列，今天这个啊，鸿运天外天算是天外天里的比较大的一家。这鸿运天外天在北京也算是挺有名的了，它应该是比郭林啊还有大鸭梨这种更早一番的这种平民烤鸭店，当年也是在北京特火，90年代初的时候还有好多广告，但是现在这个店比较少了。反正我们也吃过几次，当时我们吃的最多的还是在八角游乐园那边的，就是石景山那边的，那儿味道还行。然后今天点的这个呢是西站的，三盒鸭子，一盒肉，一盒连皮带肉，一盒皮，两盒酱，一个糖醋里脊，一个软炸里脊，贴饼子，凹小鱼儿，这一盒还挺好的，价钱也是在最后公布。还有一盒空心烧饼，这也是配烤鸭吃的，还是先尝尝烤鸭荷叶饼，绿颜色的啊，这也是我们点了这么多家以来第一次看到绿颜色的天外天的烤鸭酱。反正我们也吃了有四五家烤鸭了吧，目前感觉这烤鸭酱还是有区别的，最好吃的烤鸭酱是大鸭梨的那个鸭饼。哇，这个鸭饼不错，鸭饼质量很高。哇，它这个酱怎么感觉是跟油似的呀，很稀是吧？倒不是很稀，就是感觉这鸭酱上面怎么一层油呢？嗯，这是它的特色吗？嗯，还是甜面酱的味儿，看见没有？嗯，还是两盒不一样啊。啊，嗯，都是这样，尝一尝吧。这个烤鸭酱又是一个新特色了，这是不是他们家的特色呀？这鸭子不行，这鸭子应该不是专门烤鸭的那种白鸭，就应该是糊鸭，吃起来肉很柴。就他们家这个烤鸭也是分成两种，148跟168，那我点的这就是精品，不过这精品的鸭子也不怎么样。而且你看啊，这鸭架子明显就比我们之前点金百万那家鸭架子要小，鸭子不太行。然后这个酱也很奇怪，但是这个烧饼好香，麦香味很重，麦香味加上芝麻的香味，这其实也算是烤鸭的一个常用的这么个配置吧。空心烧饼这里头是空膛的，应该用刀切嘛，但是我们没用刀，就用手掰吧。掰完以后也是鸭子蘸上酱以后塞进去，然后塞点瓜条，我觉得我可能上当了，就是我点的是那个精品鸭子，但是给我送来的是那种普通鸭子。嗯，它这个小饼味道还真不错，就是里头感觉是椰丝饼，就是有一点椰丝的那个味道。就是说不好吃，但是它也是烤鸭嘛，也是肉嘛。你看这个鸭皮，其实你能看出来质量非常差。薄薄的一层，一点鸭油都没有，这个真的挺糊弄的。我觉得这家不太好。软炸里脊和糖醋里脊，这上面撒的是椒盐，它一份里头就给了一点椒盐，撒的也不太多了，而且已经有点皮了。尝一尝，这应该就是有股油味，感觉可能炸的时候温度不够高，然后整个这个油还在这个面里头，所以闻起来是一股油，是一股那个炸熟的油，但肯定就是油的那个味儿，哈喇味儿吧，算是。尝一尝吧，味儿也比较一般，但是油味儿太重。点烤鸭也能翻车，糖醋里脊，嗯，比较标准的糖醋里脊，贴饼子凹小鱼儿，对吧？里头全是小黄花鱼儿，还给了六个饼，但是刚才捞出来的时候，有一个饼已经光荣牺牲了。咋牺牲的呀？你这泡在油汤里淹死了，所以我刚才超度了一下。你咋超度的？把它吃了是吗？我用它祭了一下五脏庙。这贴饼老小鱼还行，黄花鱼也比较嫩，炖的也挺好，味儿也很足。嗯，哇，这贴饼老小鱼勉强挽回一下颜面吧。就今天啊，点的比较少。在这一期之前，我们录的是那多肉汉堡，家里现在还有好多炸鸡没吃了呢，所以少点了点。但是没想到这么翻车。先说一下价钱啊。这个烤鸭168，但是满减，减40块钱，所以就128一套，不带这一盒饼，就是烤鸭两盒酱加一个鸭架子，128。小黄鱼贴饼子52，其实相对来说这个价钱也不算便宜，但是味道还行，算是这里头最好吃的了。空心烧饼16块钱8个，2块钱一个，这个算是味道不错了。
可惜就是鸭子评分实在是不太行。这两个里脊，软炸里脊、糖醋里脊都是39.9一盒，当然还有满减啊，满减以后可能35-36吧，味道比较一般，对吧？那个饼呢，没尝呢。这饼我刚才寄了五脏庙了吗？你也没说呀。啊，尝一个。嗯，那饼还行，但是太薄了。蒸熟以后泡在这里头，就是吸上那汤汁以后还可以。好，感谢您收看这一期太阳探店。本来还是挺期待的，结果没想到吃成这样。在家探店也是爱，太阳带你吃外卖，拜拜。